아시아 쪽으로 봐. 뒤 동을 물어봐. 실은 동 물어봐. 탁으로 봐라. 그래서 탁으로 봐. 그 둘째 샴데 물어봐. 간데 간에도 저단 세 산전들 공부도 보내 안에 제대로 저저 통한테 잡아줄라 차 관계 도전이로 돈에 따와 던져 뽐배체 담에 천에 던져 받고 담들라 차차로 하다라 매매 범죄 영보다 아제장으로 졸라 저와 저와 나 산저 숨바로도 시체 되게 줄 대다세 제담에 천년 천년 들으세세 발라서 Mandi yu tu be, de lunge pugo in bemen, de che to ta, che, tribute the same good as. Willie out, chung for the goose in the room, he shall be far. Autos, de in the tane, and the tragedy can take a sober as. 那这句话呢是班禅法床所说的。禅的品种，咱这谁不行，送不来。咱这什么？禅的品种，咱这谁不行，送不来。他说过呢，这一生的这个，弟兄，咱这什么什么？草间露。他说过呢，此生的圆满呢，就好像在草上的露珠一样。禅的品种在。趁地品种赛的，趁地品种赛的，搞的是呢，我当初采的普通草吧，也不学不起全部的水果的是。所谓的此生的圆满指的是什么意思呢？指的是我们这一生的种种呢，都非常的丰盛富足。那对呀，我爷爷的搞的是呢，趁妈妈这个，趁妈妈这个，那妈妈上面没这个金钱呢，那地久了点呢，那我就留不等到没普通草吧的熊的是。那么此生的这种种圆满，它的因来自于哪里呢？来自于过去生呢，我们植育了许许多多不可思议的师长，来自于过去生植育不可思议的这些诸多师长的教导，而使得我们此生拥有这么多的丰富跟圆满。那都是趁阿妈的几位先人的给的呢，去也不学不进那种做，趁阿妈的了，去也不就送，送不得了再难，等到工作。这不没有的但是他不得不得要不学不清楚的事。来自于过去生我们植育善知识，善知识对我们说法，而使得我们在此生呢能够得到如此的善妙的人生以及种种美好的果报。那就当他这里人被圆满出现现在就出现这样的马的事。结果我们呢对结果我们呢说是趁我们呢去这样的几位仙女普通超过这土不得死，连土几个都得死。因此呢，我们此生的这种种圆满，不仅仅是来自于我们今生植育善知识，得以听闻佛法而得到的善果，其实来自于在无数无数生以前，我们植育了无数的不可思议的善知识。那由于这些因的缘故呢，使得我们今生具有种种的圆满。我们都是这样的，啊，那绝对是的，绝对绝不是的。趁我们这个酒钱呢，那趁大人这屋的美女也不特别的，趁我们个美女这个点重要的是。那从因而获得了果，那我们现在所得到的这个美好的人生，这个人的所依生，它来自于的因呢，是来自于过去生我们所累积的种种的善因，而使得我们此生能够得到如此的善果。我都是趁我们这，趁大大这，趁亲们这这。我让出来呀，就得送中国过来。那我们所需要承办的因呢，不只是来自，不只是过去生应该过去生的因，还包括了今生以及未来。那都是，他在我们在前面在达达在天天阅读在呢，当我让出达达，那边没路，也不什么特别不得，趁我们这个，那么这个初中也不学不送的就我这个。突击格丁格呢，马上就当到美女的头来是。而我们今生呢，所得到的这个，我们所应该要造的因，不只是我们过去生已经造的这些因，还包括我们今生所应该要造的因。那么我们今生所能够造因的这个身，它来自于哪里呢？来自于过去生我们的师长
一再的对我们宣说清净的戒律，那我们能够好好的持守如此清净的戒律，才使得我们今生能够得到这样子的一个人生。王都是当地每日不足错过地那么再一些不能信一些个要的是有什么不满的吧，那么他再干了些不得满啥都的吧，真的是再一些不能信一些个要的是。即便是如此美好的人生，它也如同朝露一样，它很快的就会失去，它不会永远的都存在着。王都是天天研究咱们，我当做趁低了呀，等到加强不就足够要的是。因此，在这一生，我们要承办广大的意义。我都是对中国的就这个的是呢，我当做了叫我的叫我的心里来要么的是，叫我的哎你眼界在，关节在，哎你这心里叫我在，嘴界在，叫我心里来要么的是，我的如果生病了，这样的心里这样要么的是。为什么我们一定要用这一生去承办重大的意义或毅力呢？我们说生除了四生以外别无他种，就是对于在六道轮回中，六道中轮回的众生来说呢，生就只有四种而已，就是胎卵湿化这四生，别无他。我都是叫我心里来也没不得念经在关键在最近在最心里叫我心里吧，但我让做念经的吧，没是念的念经的吧，那大家那些都是深圳我住的大的老国的都是各个年纪的人的确实也没有的要么的是那让没有确实也没有的。那除了在轮回中投生了，除了胎卵湿化这四生以外呢，没有其他的可能性。而我们现在呢是属于胎生的人，那同样属于胎生的以我之同样属于胎生者呢，除了人以外，其实还有很多的畜生，比如说马啦、狮子啦、大象啊等等。但是呢，同样以胎生的方式获得投生的这些友情当中呢，除了人以外，那其他的众生呢，他们都没有能力能够学法，也就是说，具有能力的这样子的学法的所依呢，就只有我们现在这种人的状态。我都是对印度在那个让做没年纪年纪的话是年纪在对对印度在那没了年纪以内没他们在那呀那却特别给那六个的要嘛的是却嘛却也下辈的年也给六个的要嘛的是没他们在了。虽然我们都是经由胎生而获得人生的，但是呢，是否所有经由胎生获得人的友情的人都有学法的机会呢？不。有些人虽然生而为人，可是他们没有听法的能力。所以呢，有能力学法修行的呢，真的是非常非常的稀少。我第三路也不当过的是，等那公安来接我，家庭个公安来接我在，大概那些这个的，马上做家的九路说吧的，安家路说吧都都公安来接我的吧是，可都是确实也没得话是。阁下说呢，仁波切说呢，这一点呢，是我们应该好好的深深思维的。我们好好想一想，就其他的四生中的其他的，比如说以卵生，以卵生的方式投生的这些友情，比如说像鸟啦、鸡啦等等，他们有没有可以学法的机会呢？根本没有。我们都是，大家那些这个，大家那些这个，最近这些来给我要的吧，差不多就。从教完内容，中国有的教完嘛，那不就等于身材要的话是，多多的缺钱也没得关系。直接，差不多，这有的在那差不多在教完内容，中国才对西装年就要的话是。第一，经济就送这么多啊？经济化生嘛，卵生，同样的在卵生当中呢。就是他们要能够投生的，如果温度不湿生嘛，在湿生，比如说以四生当中的湿生来说呢，如果它的温度不够，它就没有办法投生，就是等到要暖的时候，它才有办法投生；如果是冷的时候呢，它就没有办法投生。温度是，但最对现在叫，但最近的吧，最近的要吃这些米都还是，甚至过几万年年代要的话是。由此可知呢，我们知道师生虽然他有投生了，
可是呢，在他这个投生当中，他完全没有可以学法修行的机会。有的是，他最近是在那个叫做在他下头不停的那里呀，那呢，不停的给用都还是好的。第一样吹给是吧？不对，吹给的吹给，吹给。像是虫那些小小的虫子，他们虽然一样也获得了投生，可是他们同样的没有学习佛法的机会。我都是给我心里有的心难呢，给我想到这个的送进来呀，去这个那个生意的早晚进门都完事。由此可知呢，虽然投生了，可是呢，在胎卵湿化这四种生当中呢，除了胎生以外的其他这些友情呢，他们虽然获得了投生，但是完全没有学法的机会。哦，都是，他没的年纪人的，年龄记不得的人的，没了呢，缺这个那个有吧的，缺这个那个没吧，你有了吧？那人呢，虽然都是胎生，可同样是由胎生而获得的这个人生，又可以分为两种，一种是有机会、有能力可以学法，有机会可以学法的，一种是没有的。哦，都是。别出钱有不得，出钱买不得呢。那年纪大的呢，出钱买不得，慢慢有的是。而这两种类型当中呢，无法学法的种数量呢是更多的。我的马上做，等等，你如今赢不赢的？对，你没赢不得，出钱买不得有的吧？你不买不得，你可能是呢，你挖着、移到着、转入着、花着，这个的，那出钱个你不有嘛的吧？是的。在人以外的，其他的，其他的众生，比如说三恶道的地狱、恶鬼、畜生，以及上道的天，他们也没有学法的能力。我的缺钱，你们没得法子。但没了以内，没以内缺钱，你们买不得，蒙古有的是。可是什么？有他后来给我的钱，三千买十天的。那虽然身为人，但呢有很多的人，大部分的人呢是处在没有能力学法的状态，比如说出生在边地，出生在没有佛的地方。三界个长马扎巴，七个长马扎巴，金六个长马扎巴，龙婆天的幺二八四，有他好生意的。那在边地呢？那这一些处所，它有可能呢有各种各样的所谓的法。可是，上辈长明长生啊，对吧？长明念，在这些边地呢，处在边地的这些友情，他可能完全没有听到佛法僧的这个名字。我都是这样，啊呢，他们别家谁的那几个，我都没有吧？那我老婆的那有的话是。那同时呢？有一些人呢，他是处在那种见解带着很强的邪见的状态，比如说在父母子女或者是亲戚之间，可能那些行为，他们有些行为对他们来说是一点点也不觉得有什么好觉得惭愧的。反正王伯马昌瓦斯，王伯马昌瓦斯命没瓦切，命个马东瓦天天切，三界个塑料都是命个马东瓦切，反正安多个马国瓦切，王伯天天切，王伯马昌瓦斯。那这里都是里里藏的古不在的，该在先不都不在。那呢，生都是尿不擦呢，去个那顿怕下边呢还没过，尿不擦不都做。那你这的，去接土不要么的吧？这个的。另外还有一种状况呢，是根不具，也许眼睛看不到，无法看到佛法等等经文等等，也许耳朵听不到，无法听到佛法的相关开示。也许呢是舌头有问题，所以呢他无法说出话来。那或者呢他的心呢处在一种疯狂的状态中，即使你对他说着佛法的种种道理，他也完全没有办法听进去，完全没有办法照着修行。所以可知道，即使生而为人，但一样有很多的状况呢是即使是人，只要在那种状况中呢，就没有学法的能力。好的，到我老婆这么时间，三界有嘛的，缺有嘛的，金堆有嘛的，工作什么时间的有嘛的。到我老公这么多种，确切推也圆满了吧？另外还有一种情况呢，是内心处在邪见的状况当中，比如说认为根本没有所谓的佛法僧，根本没有所谓的三宝。如果在内心支持着这样子的见解的情况下呢，也是没有能力学习佛法的。哦，确切不多这个，哎呢，明因为呢确切不多这个多啊。
由此可知呢，即使是人，但是呢，生而为人而无法学法的这些情况，的确是如此的存在着。나랑도되게강간을깨면도왔어但我们都没有投生在这些状况中啊。최제그누가든담바파샌의고통이초년의년통이나랑도배산재기담바띠나랑도파샤추샤가르쳤네제통이도늘로캐바자이제톱때도왔어我们呢现在呢具有学法的能力，我们具足着我们说话别人能够听懂，别人说话我们也能够听，那我们也具足着这样子的一种我们可以运用我们的人生去好好学法的这种机会跟状态，现在我们就具足了。수림손을줘보니까수림이교제제하는것도미를대화기하던줘봐주승에서사야미를더터버렸어那我们现在呢具有这样子的一个如此特别的人生，我们拥有这样子一个特别的人生，使得我们身处在一个别人可以对我们说法，我们可以听，我们也可以去询问的状态。那我们这种特别的人生来自哪里呢？来自于我们的过去生无数生，我们植育了很好的善知识，那些善知识让我们叫我们就是对我们开示着清净的戒律，而且同时使得我们去持守这些清净的戒律，借由好好的去持守十善业断除十恶业的缘故，所以今生呢我们获得了这样子一个可以学法的特殊的人生。我都但呢我让做没有他们的确实也跟我有的感染上了出征도대체좀손에물을터봐내리게아니신의최제도구였어我们之所以具有这样子一个可以学法的人生，它的因在哪里呢？它一个非常重要的因呢，是来自于我们好好的持守着戒律，而获得了这样一个可以好好学法的相爱人生。어미리내건조먼저제삼매도가왔어내소소삼라야고땅걸어왔어所以由此呢我们应该可以好好的想说，今天我们获得了这样子的人生，真的是不应该随便的去运用它。如果我们真的好好的去就这一点来说呢，可是人这些说我们应该好好的去思维这一点。我们现在具有的呢是一个非常不共的具有十八种特色的人生。那刚才呢离八五有其中的八种呢，可是人这些说他已经说完了。但去年年个团呢，我年也要的是；去前年个团呢，我要的是培训。那再来呢，人们现在提到说关于文法跟讲法的胜利。那在说法者跟文法者呢，都各有五种利益。我都是，但去年年团呢，我的客人来时呢，出这个酒楼店呢，那没人投不得，去年投不得，明年年吧。新都干啥不是？明年你旅店淘宝的卡不赢送过的，水里面的那你旅店淘宝的卡不赢送过的。那文法对文法者来说呢的第一种好处就是，由于听闻佛法，然后了解到呢戒律应该要如何的好好持守的缘故，那以此为因呢，而使得我们能够获得人生。那在此我们应该了解到说呢，能够好好的持戒而获得了这样子的一个人生，这件事情本身呢就是非常难得的事。我都是每年念吧这么多嘛是吧，我们都说唱过也不背，塞过也不有吧，我们叫一年的每一年的这一年的一个都这一代，我们都说也不唱不过的事。那不只呢是得到人生，同时呢我们要得到的呢是一个五根俱全的人生，不只是眼耳鼻舌的，抱歉，眼耳鼻舌等，或者是我们的一根完整，这个呢，这样子的一个具足五根的所依是非常重要的。哦，都是，这咱们人吧，那三界那咱们那边个别不合的是，咱们那边什么，嘛，我说这龙巴丁那，嘛了说不得的人呢，去接触嘛的话是，这么一嘛，嘛都是那边人家，咱们那边这个要的，这咱们那边的顾客的是。抱歉，不是文法者利益，就是就对文法者而言，就是文法者本身来说呢，需要具足的条件。那刚才讲到说，一个是得人生，然后再来是五根俱全，再来呢就是文法者本身，他必须身处在一个有佛教、有佛法、有佛陀开示教法这样的一个环境当中。嗯，明年你们去多看，明年你们去多看，
다 뒤에 가나야 안 말하면서 매일 산책 때마다 대박 깨부터 다 소속 산책 때 산책 출로 대박 깨부터 그거 알았어.再者呢，就是。 就这个文法者而言，他也必须呢是对于佛法有信心。同时呢，还必须要有一种说对于佛法所说的佛陀所说的这些内容有一种欲求，想要去实践的这样子一个欲求。我听到这个，那古有的是的。 所以呢，人们先提到说呢，对于我们文法者来讲呢，我们本身呢必须要具足刚才讲的这五种条件。当那么先念就过呢，那过了。再者呢，就说法者来讲呢，他也必须要具足，要具有五个。那，这个是呢，三件几天你看不全部都过了。首先呢，就是佛陀必须要降世。 要来到这个世间，三件几天你看不了嘛，全部都过过了。必须要佛陀呢有到这个世间来。三件几天看不了，全部也呢，要等慢慢，全没说呢，哎呢，偏头要嘛的是，全送过过了是呀。再者呢，第二点就是佛陀不只是降生到这个世间来，他同时还要有说法。哦，那等不那不得过过了是。再者呢，就是整个教法呢必须要有注释。嗯，这一结束就不见了。 三界的确殊设定那，结束如果得不要的是。再者呢，就是要有随学者，就是对于佛陀所说的这些教法的内容呢，要有随行随学的人。那生者了，走啊！生者了，三界的说走啊，全部起来有个得不要的是。再来呢，就要有具有悲悯者。我都讲就要的话是，他得给解者，当他就基督者呢，得见就常话说的，雷电的地人是。 那刚才呢，加上前面讲的八个条件，加起来呢就一共有十八。那以上就是我们谈到的说，我们所具有的这个人生呢，是离开八无暇，具足十圆满，就一共有十八个条件。好多是，他第七种功满呢，把大那个舍不得能行，也是个的是，嗯，当他有的也不脱掉，嗯，到我家的这个就脱掉了，有的再舍不得能行，就不行，就是什么个的是。 那么我们现在得到了这个圆满的霞满人生呢，虽然它圆满，但它如同草木，草尖上的那个露珠，很快就会消失，并不会永远的存在着。那一个原因呢，是因为南瞻部洲本来就受其无定，没有办法肯定说我们到底会活到哪个岁数才会死。 嗯，个人的才能年把要嘛的话，小个些个月的，年过些个月，过那些个月，个对些个月，嗯，说出才能年把要嘛的话是。不只是整个南站步骤的状况来说呢，是受其无定；就我们自己本身的状况来说呢，我们何时死也不知道。即使是在一天当中，我们到底是会早上结束我们的寿命，还是在中午，还是在晚上呢，根本都说不定。我都是年把年把也是，让大家不些个的，算了，没大把的，光过的，看全部死了的是。 正因为我们的受其无定，因此呢，我们对于这一点，如果我们对于这一点的深刻思维，也就是说，我们好好的去对于念死亡无常这一点去做串习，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件事。那，那咱做当的听得有嘛的，除了在这里写个嘛的，三年写个嘛的，那年写个嘛的，什，除了有的希望没得过，生了早晚的麻烦没人咋。嗯，那可是人们现在说，我们现在呢，我们都不是这样，我们其实轻松的不得了。 我们觉得非常的自安适，因为我们觉得我们今天不会死，明天不会死，后天也不会死，我们都不会死，所以就慢慢来，轻轻松松的。刘教授这样是不对的。我觉得。刘教授这样是不对的。如果你如果生了贪嗔了，都没办法，即将要嘛的是。整个六道众生呢，要说哪一个众生一点苦都没有，你一个都找不出来。这边都没，那边都没，七边都没，对。 生老病死等等的这些苦呢，周遍的存在在所有的六道众生的身上。那所有的六道众生身上呢，都受着行苦的迫害。而每一道的众生呢，他们都有各自的不同的苦在承受着。嗯，个人要的是呢，嗯。
요로에 두메 텐데 요아레스 요에 두메 요에 두메스나 단다 창신부 텐데 동제 창신부 통년이나 그리 창신부 통니 가보도 선이 권능도 세비 요르버레스 那有一种苦呢，就是如果照这么直译的话，就是变化的苦，或者我们通常会翻成，坏苦或是乐苦哦。那人们姐接下来就举个例子，比如说你今天喝酒，觉得真好喝，但明天呢，这个酒精呢，再会变成你的头痛。我都是这样的，俺那样都没个都没有的是，咱那的只有人呢，咱那的俺那年过也吃，伢咱那的腊月上都没吃，俺那都没个都没的话是。再来呢，就是还有苦苦，比如说呢，我们今天呢会想着说，我好想要一个东西哦，然后呢，这个东西到手的时候呢，你又一直想着它会不会被人家拿走啊，一直想要保有它，担心着它会不会不见了，会不会毁坏了，这也是一种苦。哦，真的是，但他们菜认为都没有的是，菜认为都没，菜认为都没，菜都不觉得都没。那对天人来说呢，他们有长寿之苦。他们得要活很久很久，对他们来说也是一种苦。他们有了特殊的都没有了，特殊什么？他当他们讲的讲，特殊的都没有了。对于非人来说呢，他有争斗之苦，必须呢跟天人不断的战争争斗这样子一个辛苦。我都是，那没了这个那这个都没有了，给我的拿我的去啊。生而为人呢，也有生老病死的苦。我都是这个那这个都没。俺们到这了呀，连些地木不都没有了，是跟着些呀、爬些呀、那个粗些呀、那个胡不见。俺们说说咋看看刚晒的地木些，看盖哈嘛我见的，连些地木不都没有了。畜生呢有愚痴之苦，他们没有办法彼此交换彼此的心意，他们懂得呢可能就是不断的吃草、吃草、吃草而已。我都是这样的，俺们一到了呀，这功夫都没有了，是这把都过吧。老爸家子听着听着，就听不进马拉巴家；谁也听着听不进马拉巴家。这个都根本都没有了。对恶鬼道的众生来说呢，有饥渴之苦。他们可能在一百年的时间，这么长的时间里面呢，连一滴水都喝不到。要忘了擦汤个都没有了，擦完都没，擦完都没的，擦完都没，擦汤个都没，血全部有了。对地狱道众生来说呢，他们忍受的是非常强大的冷热之苦。有的是，常年干的，常年干的，下过冬呢，下太阳嘛都是。但嘞，常年干的，常年干，有的是那么，俺嘞，写的下午嘛嘞，马上说你们差不小不点的在那，弄过单过，弄过单过多是。那人们却说呢，如果我们要仔细的去述说着。仔细的一一的述说着八寒地狱跟八热地狱的苦呢，是说也说不完的。但是呢，这种极寒极热的这种痛苦呢，也许我们可以稍微去揣想一下。比如说，当天气很热的时候，我们是不是都受不了，一定要开电扇呢？哦，都是。但我这做呀，那么中午做呢，那么个啥，差不中午弄不到，中午做呢呀，差了当结果多是，差不当怎么你舌头么多是？你话个常年干的，常年干的，我这今天看了要么多是？一年我让这今天看个常年的，常年的年么多干了，你问那个常年常年搞完年头了是？那比如说以很冷很冷的时候，我们是不是都会想要开暖气呢？对我们这个世间来说呢，我们的确是没有存在的，在我们人的领受里面呢，我们的确是感受不到。八种寒地狱里面的八寒八热的这种苦，可是呢，对我们的经验来说呢，太热的时候受不了，一定要开电扇；太冷的时候受不了，一定要开暖气。从这个状况来说，我们就可以揣测说，冷热的苦呢，的确是非常难忍受的。在人间的这种冷热的苦，我们都无法忍受，何况是在地狱中这种诉说不尽的八寒八热的苦呢？要我大概，而且怕吓死。那让做，没得劲的擦下，没得怕的劲的擦下边呢。那让做，没路，我就坦白了，还有你们这些过的是。没有路，我就坦白了，还有你们这些过的是，才中国。那今天呢，我们先不用。